首先得强调一点呢，英语啊是现在世界上使用范围最广泛的语言。那么在中国当今的改革开放的背景之下，要和国际接轨，这是个现实要求。Beijing will host the Olympic Games 2008. Martin McFarner will come to Beijing. If they ask me where can I get to the Forbidden City, I will tell them you can take the bus. Blah blah blah. 所以学外语呢，应该说是起码是在校学生应该掌握的一个基本技能，这个无可厚非。可是如果我们抬起头来仔细看看我们这个社会对英语的态度，你就会发现确实过了。你咱就从小孩说起，这现在很多家长啊，恨不得就是孩子刚开始会学说话呢，就给他送到英语培训机构去。我孩子现在是五岁，他不到三岁就到这学的英语。我孩子三岁半开始学的，就是为了培养他兴趣，将来怎么的在社会上有竞争能力。像以前我们学英语的孩子一般都在六岁以上或上小学，年龄偏大一些才学英语。但近几年家长就是更重视一些，完孩子年龄学英语年龄偏低一些。像我们学校最小的有两岁多左右的，不到三岁的开始学习英语了。就是英语越早学越好，最好他这英语学的就跟那外国人似的低了嘟了的。结果呢，各种各样的少儿英语培训机构现在泛滥成灾，质量的不用说，价格高低的都有，有的都等于宰人一样的。你等过了学龄前这关上学，你看很长时间以来咱们学校里头三大主科是啥，语数外，语文数学外语，但是外语咱们主要学的是英语。而且呢，每个学期呢，对外语这种考试呢，都成为学生啊一个重点呢必须要过的一个项目。那么高考中考你看这外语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这个外语教学说实在的，在这个小学初中高中这三个阶段呢，基本上只重视你笔头的口语和听力这方面考察相对来说比较弱。所以造成很多学生呢，在学外英语除了一张嘴就中国式英语，甚至带有各地方言。女士们先生们，来的先见他们。我们热烈的欢迎你们来到我们中国靠山屯，为了看我土柴呢。靠山屯咋样咋样，别说啊，你别啊，味儿还真是英国味儿。我前面的英语呢，那真是唐山味儿。你等再到大学那不用说了，四六级考试啊，你过不去都不行啊。你这几年四六级考试总出事儿，还经常漏题呢。各地方关于四六级考试的弊端呢，里头作弊的事儿是层出不穷。而且在学校里头都是不管你学啥的，你四六四级你都得过去。等到考研的时候呢，有那么句话吗，考研就是考外语，外语具有一票否决权。我不管你啥专业的，你哪怕中医啊、武汉语啊、二十四史，你外语也得过去。你要过不去的话，你就不能当研究生。你等说是研究生才过关了，毕业了上到了这个社会上，是外语更重要。你看很多公司招聘要求外语什么什么的，能力好的优先啊，这个企业要你该怎么怎么着，外语得如何如何。有人做过这个统计吗？就说会外语的和不会外语的，外语好的和外语差的，他工资标准能差出 20% 去。咱们其实就研究生学历比本科学历毕业的工资，有社会调查发现也就高 10%。 你说外语得重要到什么程度了吧现在。而且你看评职称你外语都得过，外语还是一票否决权。所以现在对于中国社会外语最主要的语种英语已经到了泛滥成灾的程度了。2010年1月曾有四所高校自主招生雇佣儿童的不考语文只考英语，消息一出便引起一片哗然。有网友感叹，英语热已经到了可以舍弃汉语的程度了，实在可怕。之所以考英语，是因为英语不好往往影响前途，不考语文是担心考太多科目会给考生带来负担。如此看来，中国英语热已经达到了一个高峰。 I want to change my life。 你再看相应的配合这种需求，这社会上这机构少儿英语那我就不用说了，一到成年什么新东方啊、英孚啊，后来为了英孚托福各种各样教育，这个短期培训班雨后春笋似的。现在有人曾经调查过全国超过5万家以上的英语培训机构，这个行业呢整个带动了大概有40亿美元的产业，
这多大个数啊！而且其中主要就是考试费、教材费和培训费。那么这一点直接造成的后果大家已经看到了，有一些人学外语根本就没有必要，他不是英语是他必须的技能，可是他也盲目的去学。现在我身边就有好多人说加强自己素质，说我不能荒度虚度光阴，我学点啥呢？报外语班吧，又报什么华尔街又新东方的去学去了。你问他为什么学外语，不知道，学这总有用吧，他也不知道他要干什么。就说这说明什么问题？第一个，学外语的观念已经深入人心了。第二个，每个人不知道自己未来什么样的，非常盲目的就开始去学这个去了。他这就是一种根深蒂固的灌输。为什么要学英语呢？因为我妈打算明年暑假的时候带我到新加坡去玩。我妈说新加坡的人都在说英语，如果不把英语学好的话都听不懂他们说话。还这么快，对不对？就是将来英语我觉得还是一个必须掌握的一门技能吧。不早的接触这个吧，然后就养成一种习惯，然后他学的也快。三岁开始是对语言的一个认知阶段嘛，我们希望让他起步早一点。这边最满的时候的话，在我们的高峰期的话，基本上就是排的全是人，然后有的家长就是从这边都排到这个门口，七八个少儿点，里面有差不多接近六千人次。那么这种思维是怎么来的？咱们要想针对现在英语过热的情况做出理性分析啊，咱得分析一下这种英语热是怎么来的。在改革开放之前，就准确说恢复高考吧，80年代以前，你看我们听到的口号有关学习的是学好数理化走遍天下都不怕，数学物理化学没有这外语。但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这外语就上来了，什么时候呢？1981年的时候，咱们国家公布了就是关于自费出国留学人员考试需要，其中就定下来要考托福。81年那一年全国报考托福考试多少个人？258个人。没经过几年功夫，到84年85年就涨到好几万人了。当时出国留学热、出国淘金热都出现了。完了在86年的时候呢，咱们国家出台一个呢，外语要跟职称挂钩，就凭职称，你凭这个中高级职称必须得考外语。所以这一下子英语热在社会上先热起来。然后87年的时候教育部规定大学里头必须通过四级考试。到89年的时候大学里开始有六级考试。直接把这个考研究生跟这个四六级挂起钩来了。你英语通过不了你也不可能上研究生。接下来90年代有个电视剧叫北京人在纽约，把这英语热也给推起来了。然后就是李阳的疯狂英语。接着后来新东方、华尔街、英孚各种培训机构就上来了，成为我们今天这个局面。走出国门，急于了解世界、融入世界的中国人迎来了英语热潮。而在这股热潮的背后又有着哪些不寻常的现象？把一门技能上升为考核的必然又带来了什么？老梁观世界，英语热该降降温了，正在播出。有人说英语热是现在社会上确实需要，其实对教育过程当中的英语教育的过度重视和社会上对英语这种需求，双方往往是互为因果的，鸡生蛋蛋生鸡，你不好摘清楚到底哪个是原因哪个是结果。学英语它的两个功能，第一个基础功能是什么呢？我们可以通过学英语呢打开看世界的窗口，我们可以直接阅读英语的一些国外的科技经验呢，国外的一些新闻呢，一些先进的东西。第二个呢是确实工作当中呢和英语国家有联系的，你比方你要出国，你在国外求学，或者是你要到国外生活，那这肯定得学。再有一个呢就是你要经常的呢你比方说外贸公司啊或者说跟哪个国家要做生意，这你肯定要学。我就碰到过呢，把外语学到这个程度，最后说外语比说汉语都流利。你看看我们是说英文呢还是说中文呢？您定，您说哪个顺口说哪个我都行。那还是说母语吧。Nice to meet you。说母语。哎呀，你看看我这个经常不说母语已经不习惯了啊，见着你非常高兴。你这个有点就不像话了。其实后来学习，我曾经就认识一个朋友嘛，他学英语学入迷到什么程度呢？有时候跟我说话吧，他要是
比方说我们俩当然用汉语说了，要表达一个什么事，他表达不清楚了，我这时候往往会跟他说用英语，用英语，哎，他用英语比用汉语表达都清楚。而他很可悲，现在做的事跟英语一点关系没有，他就把这个当作跟人炫耀的一个资本。比方说到某个公司去，明明俩中国人呢，突然有一方张嘴就是英语，他为了显示啊，我这范儿，你看我跟国际接轨。当年我记得清华大学的校长梅贻琦先生，他曾经跟一个归国留学生俩人谈话，这个归国留学生一张嘴就法语，梅贻琦说对不起我不懂法语，咱们搁中国话说。说完了以后，这个学生一打听才知道梅贻琦法语、英语、俄语非常精通。我就觉得有的时候咱们学外语，从家长也好到孩子也好，好像说话不沾两句英文啊，就感觉自个儿就掉价了似的。